服装秀开始前一个小时 ，YNK 的设计师江振勇在后台忙着最后的准备工作。从模特的化妆到服装的打理，媒体的采访，江振勇处理得很认真，也很熟练。这已经是江振勇第二次参加纽约时装展。这位来自首尔的设计师在韩国早就以甜美的公主装闻名，更是许多韩国女星铺上红地毯的首选。从首尔前进纽约，江振勇以妻子和自己的姓开创全新的品牌 YNK， 展现了强烈的企图心。I'm just new now. 我现在还是新人，我需要对自己制定很高的目标。加拿大模特阿拉纳斯莫即将为 YNK 走秀，她肯定江振勇的设计。设计很漂亮，也很实用，哎，每个人穿起来都会很好看哦。在明年的春装设计上，江振勇希望呈现自然律动之美。我受到大自然的启发，比如流动的水、飘忽的云、盛开的花，特别是白颜色的花。我大量使用纯白、象牙白、米色、蓝色和黑色。模特的造型也希望突出设计师的概念，发型是仪式的复古短发，化妆的重点在于色彩的纯净。综合了不同时代的流行，六十年代的白色眼影搭配二十年代的短发、弧形眉线和纯色的口红，这将是明年春天的潮流，充满了黑白两色，还有一种新流行的中性颜色叫做蘑菇色。在 YNK 的设计中引领风骚的蘑菇色，是不是也出现在其他设计师的作品里呢？穿着一袭银色小礼服的加拿大超级名模杰西卡·斯坦姆出场，为华裔设计师 Peter Song 邓志明的春装秀揭开了序幕。银色和金色的选用，宫廷图案的设计，优雅的雪纺晚礼服，可以看出 Peter Song 2007年的春装展现一股简约奢华风。和韩裔设计师 YNK 一样，旧金山生长的 Peter Song 也大量采用轻柔的材质和白色为主的淡雅色彩，飞舞出春天的明亮轻盈。短裙和短裤是明年春夏不可少的必备单品。Peter Song 选择纯白丝质的合身设计，巧妙融合了性感和纯洁两种风情。来自上海的模特周斌观察到，亚洲设计师的作品偏好保守的色彩。基本上每次有亚洲设计师的工作，基本上颜色都不会太过 crazy。周斌今天为华裔设计师 Jason Wu 吴继刚走秀，这个以为芭比娃娃设计服装闻名的青年设计师只有23岁，却已经在纽约时尚界引发讨论。时装这一行竞争真的很激烈，我很幸运自己能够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而且还得到大家的支持，我真的很满意了。我的设计灵感来自伊丽莎白·泰勒和现代建筑的结合，强调女性性感的线条。
Yeah, you know, a little 60s. 一点六十年代、五十年代和现代的不同元素，我希望展现出所有时代的优点。你知道，好的装扮是历久不衰的。时尚专家罗伯特·韦蒂出席了 Jason Wu 的春装发表会。Jason 像是时装界的建筑师，他设计的结构和线条都非常的优美，我喜欢他有所节制的风格。另外呢，他对衣料的选择也是非常的有创意，但是我认为他在上衣的剪裁上可以修改得更加合身一些。或许你会好奇，亚裔设计师的作品怎么看不出亚洲的韵味呢？偷偷告诉你， Jason Wu 让模特佩戴珍珠项链，可是受到从小看妈妈戴珍珠项链的启发呢。美国网统记者莫干生、王一如纽约采访报道。